亲爱的小伙伴们，你们好，我是汤圆圆。今天为大家带来的这部电影叫做《疯狂的麦克斯4：狂暴之路》。电影是这样的，在一个荒芜的沙漠地带，水资源是人们唯一渴求的东西，而一个头戴面具的男人名叫老乔，独自控制着这片土地上的水源，于是称霸一方，所有人都要听他的号令。在他的手下有一批十分厉害的战士，只是他们需要时常输血，注入新鲜的能量才能支撑自己。我们的男主角麦克斯就是一个可怜的人肉血袋，被俘虏在这里给战士们输血。这天，老乔派自己的得力手下酷女孩去和别的部落交换物资，只见酷女孩是真的很酷，上车就带着人前往其他部落去了。可是老乔没想到的是，送走酷女孩后，他回到房间里就发现自己的老婆们都不见了。是的，你没听错，是老婆们。老乔在这里关了很多美丽的女人当老婆，目的就是帮自己绵延子嗣。只是这些女人根本不情愿，酷女孩因为同情她们，便趁着这次机会打算带领这些女人们逃到有山有水有树林的地方。这边老乔发现后，气得不知道咋地好了，急忙下令让自己的手下们赶快去追去，等会儿跑远了就不好办了。一天有任务了，战士里的好战分子小娜也急忙就要出动，可是由于她还没有充满电，就是输血还没输够量呢，只好直接带上移动血袋，我们的男主麦克斯一同出发。这部分画面可是相当壮观了，在整部电影里也是十分经典，可谓是锣鼓喧天，鞭炮齐鸣，红旗招展，是人山人海啊。你看战车前面站着的那个，抱着一把双头吉他，还能喷火，简直不要太酷了。小娜和这些战士们追了一会儿，就追上了酷女孩的队伍。很快大家就上演了一波沙漠追逐打戏，是噼里啪啷咚咚咚，最后基本全都没命了，只剩下酷女孩那一车人和小娜这一辆车在做最后的追逐。一心求胜的小娜就打算直接跟酷女孩他们同归于尽了。麦克斯一看这哪行啊，我还在车上呢，就拼了命去阻拦，最终好歹是成功了，没把命搭上，两个人都昏迷过去了。醒来以后，麦克斯就想跑，可是他和小娜还被铁链锁在一起呢，也没法丢下他，只能拖着他往前走。就在这时，麦克斯发现了酷女孩和老乔的老婆们正在摘下自己身上穿的铁圈，没想到老乔竟然还用这种方法来约束他们，以确保孩子是自己的，也是让人很无语了。随后得知麦克斯不是来抓他们的战士，而是被俘虏的人，老婆们就帮麦克斯打开了铁链。大家商量一番之后，就决定一起去有山有水有树林的地方。随即几人将小娜丢在沙漠之中，一起向前进发了。可是没想到的是，即便他们一路上疯狂逃亡，到底还是被老乔追了上来。在追击过程中，车上的老婆之一有一个怀着孕，就这样一不小心掉下了车，而老乔也因为一时没有反应过来，而亲自判了自己的妻子和孩子死刑。众人看到这样的一幕，都忍不住悲伤了，而小娜也看到了这一幕，她突然转变了想法，决定要帮助这些女人们。在之后的逃亡路上，小娜主动帮助麦克斯他们把车开出了泥潭，就赢取了大家的信任，正式加入了这个队伍。很快他们就抵达了那个有山有水有树林的地方，可是周围的一切还是沙漠。原来这里如今已经衰败，变成了沼泽地，虽然他们保留了植物种子，但世界上已经没有适合耕种的地方。就在这时，我们机智的麦克斯提出，咋都这么死心眼呢？这不行，我知道一个地方行啊，咱们从哪儿来的？从有水的地方来的，杀回去，弄死老乔不就行了吗？众人一听有些道理，便集体杀了回去。接着便是一场激烈的战争，双方人员都以牺牲大半。最后为了赢得胜利，酷女孩擒贼先擒王，勾住了老乔的面具，就将他杀死了。本以为就这样赢了，可是老乔的儿子又突然出现，跳上了油罐车，想要引爆油罐车，炸死所有人。关键时刻，小娜在千钧一击牺牲了自己，与敌人同归于尽，保住了大家的性命。酷女孩他们也如愿占领了基地，并打开水阀给大家用水自由，而我们的男主麦克斯也就默默离开，开始了他的下一段旅程。电影看完之后，汤圆圆真心觉得这部电影太酷了，于是忍不住想问问大家，这部电影里的角色如果可以选的话，你想成为哪一个呢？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如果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麻烦给个评论、点赞或转发再走呗，超级感谢哟，我们下次见。